常看见大佬们的时间线是这样的，而你的呢就是这样的。这里是蓝猫听，我是阿浪，干货视频又来啦。那么接下来的视频呢，我想和大家聊聊各种音效的使用和声音设计，这也是能让很多朋友把自己的旅拍、混剪预告、短片快速提高一个档次的重要途径之一啊。那么在后面的视频中呢，我会带大家来了解这些声音的使用以及组合方式。那么在这之前呢，我们先解决一个关键的问题，就是认识和了解这些常用的音效以及它们最常用的一些方法。因为有很多音效啊，其实你连听都没听过，但自然也不知道它应该怎么用，甚至很多朋友可能去搜索都不知道怎么下手去搜关键字。视频最后有福利哦！第一个常用音效 whoosh 呼呼声，也就是风声。我们经常会在转场时用到。同时呢，在表现物体的速度感或者力量感时也会用到。画面内有冲击力时。riser 上升音效。那么这类音效呢，常常会作为突出悬念或紧张氛围来使用，由低沉逐渐上升，在最高处戛然而止。那么我们会常在表现人物内心情绪时来制造悬念感。hit 打击重音，这个呢也常见于一些预告片的开头的，起到强调、吸引观众注意力的作用。还有在出字幕时呢，也可以使用。也可以在强调片中重要镜头或者情节时使用。这相当于就是声音上的一个特写镜头，给观众当头一棒，敲响警钟的感觉。drums 嗡嗡声，这个呢我们常用于铺垫紧张、神秘、焦虑、悬疑等氛围。你怎么啦？我又玩这么晚，你还知道这是家呀？这种东西怎么拿给别人看？Slow motion 慢动作音效，我们会经常配合慢动作画面来使用。这里呢，我们放慢了彩带落下来的这个动作，这就可以与之匹配一个慢动作的音效。如果是户外旅拍的话，我们还可以利用声音回响，配合慢动作来表现空灵感。具体的操作呢，我会在后面的课程给大家讲到。Atmosphere 气氛音效，这类音乐的节奏旋律都比较单一，所以我们一般会铺在轨道最下面，作为这个片段的底层氛围来使用。然后我们在氛围铺好之后，再去添加其他的声音。这个呢，我也会在下节课来和大家讲到。当然，除了这些外呢，还有一些比如环境音效、综艺音效、UI 音效等等。但这些大家可能比较熟悉了，我就不多说了。那么我们在剪片的过程中呢，都会不断去收集这些音效，积少成多。不知道在哪儿找这些声音的朋友，可以去这些网站。那我也给大家整理了一些常用的音效，会放在评论区的第一排，大家可以用于自己去练习。但是不要忘了删连。大家在对音效有了初步的认识之后，我们再来看一些好莱坞的预告片时，也能分析出他们声音的设计组合方式，从而呢可以学习以及用到我们自己的片子中。接下来的视频呢，我也会带大家去了解不同风格的片子怎么从一根轨道到 N 根轨道来丰富我们的听觉。那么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